太浪啊。小犬果然是威力十足啊。小犬台风今天大概中午的时候在台湾本岛的恒春半岛，也就是鹅銮鼻垦丁这个地方登陆啊。虽然它是一个中台的上线，可是它为台湾带来已经是非常多年，可能是数十年甚至百年最强的风速啊。因为昨天在兰屿哦，吃到每秒95公尺啊，这个超高速啊，把那个测风速的仪器怎么都吹坏了，也吹坏了好几个。那可见这只小犬不是非常乖的小犬，是一只非常凶的犬。不过还好它来得快，去得也快，也没有带来太大的雨量，主要是以风为主。但是我们这次来到恒春半岛来进入台风，折断树枝落叶，整个铺在这个26号公路哦。那很多地方这个开车还要散一些树枝倒的树枝树叶，但是相关单元具有在清理。我们家的很多树枝都是还要折断，或者是被硬头感觉。然后有很多这个招牌啊，像台中大街啦、啊，台湾的这个建筑的地方招牌，那一些建筑的设施。被吹落吹断，所以也是小小的灾害了。大家也是蛮辛苦的，开始要清理家园。那希望它为我们带来适度的雨量，就离开，然后往那边去了。那希望大家都能够平安，希望大家平安在能够度过平安的一夜了。那这是长期要来记录台湾生活吗？地震都是台湾的宿命，在这里是必须拍成记录。那今天呢，拍这个惊涛骇浪。